大家好，我是九九，我是一个在日本工作的中国人，我的太太是全职太太，那我们的孩子也将要出生，很多的不安，也有很多的开心的事，所以也想通过这个视频来记录一下，我们这个家庭，这个状况，然后在日本生活的一些情况。之前呢，也一直想通过视频，来做一些这样的节目，一直也没有机会。现在正好是日本疫情最严重的时候，也有时间，也不能外出，所以也有时间可以做实事。就是也可以来做这个东西，内容也第一期的内容可能比较简单，就是一个双休日，然后我就这样做一些这样的家里的家务，因为平时现在太太也不能做太多太重的事情，然后呢做一下，然后和大家分享一下，内容很简单，今后呢也会通过和大家的交流，马上就好，通过和大家的交流，呃，可以内容也可以再增加，也希望大家能够多一些和我的互动，也让我可以努力把这个视频再继续做下去。好，结束。